Hello，我是 Lucas 这个视频呢将会示范一个线上的表格，让使用者能够输入资料进去资料库当中包含了几个特别的条件再看这里有一个是要上传视频，还有的是2张相片。比较远的相片跟比较近的相片不过这一个上传这个视频我是不鼓励因为现在我们的这些电子产品太进步了随便录个几分钟，它就会有可能几十 M 几百 M 所以当我们上传进去我们的这个伺服器或者是 server 它会造成伺服器的一些负担而且它会拖慢我们网页它出来的那个速度所以我有一个解决方案这个也是我跟另外一位 programmer 他名字叫做 Kevin 在美里的我们就同意如果这个视频呢有的话，就把它上载去到YouTube，或者是上载到去 Google Drive 在 YouTube 跟这个 Google Drive 我们其实可以把它设定为 private 或者是在 Google Drive 它是 restricted 意思是说当我们可以设定成为 private video 的时候，只有授权者被允许去看这个视频就是说不是全部人可以看得到只有这个上传视频的人，他愿意让你看这个视频才可以被看得到如果是在Google Drive 它不是叫做 Private Videos 它是叫 Restricted 有需要的话，我可以再去弄另外一个视频专门来解释这个 Private Videos 到底它的那个流程是怎么样不过在这个视频里面我现在主要是要讲这一个就是一个表格，线上的表格输入这个资料进去资料库就好像我刚才讲的，它需要2张相片我也准备了一些关于这一个表格它的一些特征比如说第一个我们讲它是叫做 responsive design，意思就是这一个网页呢，它可以适当的做出反应根据任何的这个以屏幕的大小所以呢，不管你是用手机或者是用平板电脑还是用手提电脑，还是用平常家里的电脑它都可以把这一个网页显示的很好我们来做一个实验比如说我现在要开一个手机的屏幕你可以看得到它也是整整齐齐的排列给你看。如果我把它的这一个我们讲 width 它的宽度我来调整的话，它里面的这些它就会跟着它跑所以这个就是我所讲的responsive design 还有呢我们现在先把它关掉先还有呢就是它有一些的这个我们叫做 form validation 这个是说检查这一个资料还没有上传上去之前，它系统里面会帮你检查这个资料不会出任何的差错，这样子了OK， 我刚才有做一些实验，我现在把它reset 掉先如果现在全部是空的话，比如说我现在这里有一行，它讲 require field，它帮你检查它会 display warning alert message if the field is left blank 如果是空的，它就会给你一个警告就好像现在是空的。如果全部是空的，我按 submit 它就会跟你讲说 please select a file 有这一个红色星星的表示说 is required field 一定要填，不填的话，它这个表格不会让你交上去我现在就来上传一些相片这个是比较远的相片，但是我这边是示范，所以我就随便选一张这个再选一张第10了
OK，现在我们来看这个location 地点哈。如果我这个放空啊，这是个放空，我在按提交哈上面哈，它会跟你讲 please fill out this field 哈。还有一个就是说在这个 location 哈我们不要说它有任何的我们讲乱码哈，比如说这种比如说这个 email 的 sign 哈，因为它是一个地方不应该有这样的啦。如果我现在打这个字的话它就会出现only alphabets and numbers are allowed，它会警告你了，而且你也不能够打，你打进去它是空的出来之后它会显现这一个讯息给你现在我比如说我打 copy 啦我打 copy。description 的话它也是会出现这一个sorry我刚才这一个没有把它 clear 掉它会在这里不过没关系，我现在如果打的话，它自己会出现我的设定在里面是1024了，当然这个我也可以根据我这个客户的需要我可以设定说，比如说2000个 characters 这样子了如果我打的话，它其实它会直接显现出来，告诉你说它能够容纳多少个字在里面了不过我现在呢，我就用这一个来做示范了这里其实有一个 bug 如果我们是 copy and paste 它这个不会改变因为它是要你按你的这个键盘它才有反应比如说我现在按一个你看它直接就显现出来了看你越打它那个字就越来越小这个其实你如果嫌它空间太小，你可以把它拉大还有我现在把它这个洗掉好了，这个洗掉行因为很奇怪OK， 我这个现在就是要打这个进去video URL 就是我刚才讲的我们把它变成 private video 时候，这些视频呢，全部把它放在 YouTube 或者是这个Google Drive 我这里有一个我就 copy and paste copy and paste 之后进去，等一下进去哪里？哎呀，这里这里，这个好，我给你配上进去了remarks 我随便打一个啦，随便打一个好了，copy 之后呢就 OK 我打完之后我就可以按这个 submit 不过还没有提交之前还有几个特征要讲一下OK， 这两个我讲过了image uploading 它只接受 JPEG 跟 JPG 跟 JPEG 如果你其他的这个 format 加上去，它后面的时候它会告诉你说 error 了然后它也是跟你讲同样的信息，说只有这个会 allow， 然后它系统不会帮你输进这个资料每一个这个 choose file 我的设定是只可以有一个 file 只可以有一个 file file image or new image 这个很重要当 upload 传上去这个相片的时候我们的电子产品太进步了所以随便照一张相片可能都是3M 4M所以呢系统它会帮你 resize 帮你调整它的大小为了节省空间在伺服器里面然后呢它会减少这个 loading time 就是它出来的时间这个相片每一个相片 upload 上去，它就会重新做2张新的，一张是800pps 等一下我会示范给你看。另外一张是我们叫 thumbnail 就150了不管你是在那个横的这一种状态，或者是我们讲landscape 这种状态它都是会帮你调整它的宽度变成800pm，然后它会 save 起来所以这里他讲
两张相片将会generate，所以发 image 捏 image 两张就4张一次会有4张哈，它会帮你重新改名然后呢变成有意义给这个 viewers 或者是给这个admin 上来，我觉得啦，因为我就认为应该是工人去上传这些相片，他去检查有问题，他就去提交上去这样子它的这一个形式它是这样子F 这个是一个例子了它这个重新改名的名字是类似这样子A 是发 image 这个是发 image，N 是捏 image 这一个呢其实是日期你看 date and time 日期它这里有给你一个例子这个就是2022 5月20号这样子的意思2022 5月20号，时间呢160802，就是说下午4点08分02秒这样子最后的3个号码，这个3个号码这个是 random number 了就是从这个0到999啦，3个号码为什么有这个 random number 是为了避免它等下上传这个相片时候，它会有同样的这一个 file name 它就会我们讲什么呢 overwrite 它虽然它的机会是很小很小了不过这个方向我是为了要保险这样子当我按提交过后它就会出现刚才提交的一些讯息我们现在就来提交给我们submit提交要等一下因为它这个相片它非常的大张所以它upload的时候可能这2张相片呢都已经要8 M 到10 M所以要等一下子过了，你看这个就是已经被缩小了它这个已经是在伺服器里面的那个相片了，它把它提出来，因为它已经帮它 save 了就是这2张所以这些是刚才我们所提交的一些资料OK， 我现在先把它save 起来我们要比较一下它的这个大小它的那个image file 的大小我放在download好了给2张save image as 这样子好了 OK 之后呢我们来看在我的那个 C drive 里面OK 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比较一下OK outload 刚才是第9OK 我放大一点我要给它怎样这样子好了，这样子对 OK 你看它本来的大小是5 M 接近6 M然后这张是3.6 M所以是非常的大张，但是上传过后我们来看它现在只有等一下我用details好了你可以看得出来现在只有240 KB另外一张是451 KB 罢了所以就缩小了它的这一个相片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张图为什么它会有接近6 M 的这一种的size我们打开它 OK 其实如果把它放去本来的这一个尺寸你可以看得到它的这一个width它的宽度是这么大62404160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要把它缩小如果缩小到800的时候这个把它变成800那就这个按下把它缩小变成800它的 size 就会变成比较小很多我们来看我们刚才下载下来的相片在 download我们来应该是这样 OK 来看一下所以这张相片只有800乘533之后呢我们来看在
server 里面我要把它更新一下啊。刚才的这个号码 ，OK，today 就是sorry 不是这一张134你去看一下134OK 134，你看134这张呢134咯因为这一个是 file image 如果是你 image today 在哪里 ？OK， 这个是你看838 ，OK 你看5月21号下午6:47:03838所以这边838所以这两张除了这两张我们还有这个 thumbnail 它也是在这边还有 today 你看。不过它那个名字会比较不一样下它因为它那个 random number 了还有这一个也是sorry 它是一样的一样的名字不过在不一样的这个 folder 不一样的 folder。OK， 下一个呢当他上传这个资料进去资料库的时候有2个 columns 它自己会帮你更新第一个是date and time 它会出现这样子20220520然后它的时间OK 我给你看一下我给你们看一下在哪里一下OK 在这里这个第一个你看它自己会帮你自动的这个进去这个资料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咯date with digits 就是说它把它那个日期变成这个号码这个有特别的目的为什么要放这一个进去我们的资料库在其他的视频我会示范给你看现在这里只有4行因为我们刚刚那个上传上去的我们还没有更新如果我现在比如说我现在按它OK， 我按 filter 也是 OK， 或者是我按 refresh 我按更新也是可以的 OK， 我就按 filter 了所以现在你看有5行出来你看这里这是刚才5月21号6:47:05这个是日期号码的日期，还有我们的刚才这个file name呢它会显现出来，还有这个是我们刚才进去的这一个资料最后一个呢是insert data into database 所以有点长了所以这个视频就到这里谢谢。